各位好，今天是正月17。在今天节目开始的时候，我想给大家看看我们这边的正月的天气是怎么样的。山不高，但是呢都在云雾里面，非常的阴冷，又下着雨。这样的天气已经持续了半个多月了，而且没有尽头，可能还会持续，不知道啊，有的时候可能会持续2个月，有的时候可能持续半个月，也不一定。反正接下来几天都是这种阴冷的下雨的天气，非常潮湿。你看这树木颜色都变了，因为太冷了。有的树木叶子全掉光了，但是有的树木呢还是常绿的。我们这里离北回归线大概200公里左右，但是冬天还是我认为呢还是比较冷，主要是天气不好。我把镜头拉近，大家看得更清楚了，对不对？有的山是在云雾里面的。好了，就给大家看看吧，这样的风景。朋友们，大家好，现在大家又看到熟悉的背景了。不过呢，今天光线非常的不好，所以拍出来可能我的脸很黑，或者曝光不足，因为光线是从我后面还有从侧面过来的，不是从前面。不过没有关系，大家也知道我的脸怎么样，就是这样的天气。后面有人放鞭炮，我也不知干什么，放鞭炮，是我们的邻居。好，我们回头继续啊，我又把它放回来。由前面360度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典型的广西桂林整个地区正月的时候就这样，又冷又下雨，又特别的黑。有点像德国冬天11月的那个天气，已经好几天不见太阳了。记得呢，前段时间我说过，就是我们南方的天气啊，或是气候很不好。然后呢，有的网友说你看你不爱你自己的家乡怎么样？其实呢，我只是说实际的情况。如果来过南方的，特别是冬天来过南方人知道啊，南方的冬天非常不好受，因为呢没有暖气，对吧？当然呢，我自己买了那个电暖气。等一下我又说这个话题。目前呢，我们这里已经大概10来天左右了吧，都是这个天气，这是典型的。你看看这烟雨漓江，看见就这样的那个景象，就是说画那个中国这种水墨画灵感就是来自这样的天气啊。再过如果是2、3个月，就是到梅雨天气了，但是现在还没到。可是呢，这个天气就这样，真的几个礼拜都这样啊。大家可以看到山上的雾气，如果来1、2天觉得还挺好的，可是呢，如果生活在这里，反正我见到了，比如说加勒比海那种阳光沙滩之后，每天起来那里都是早上，比如说6、7点钟太阳就上来了，然后呢晚上6点钟才下去，一天10几个小时的阳光。而我们这里你看就是这样，所以啊，我还是比较吐槽像我们桂林的天气的。我觉得桂林呢，它不是特别适合怎么说呢，长期居住。短期的比如说几个礼拜，从我觉得每年的9月底到11月份还比较适合居住。然后我觉得冬天从12月份一直到3月份，大概是4、5个月，都是我觉得低温的天气，我不是很喜欢。然后呢，从6月份到9月份是夏天，我也不喜欢。夏天呢非常的热。我在这里呢，今天我要讲的是我这次回国之后呢，我买了几样东西，所以我想来说说中国制造这种可以说是中低端产品吧。对我来说比较惊喜。前段时间我买了一个国内比较大的一个牌子的一个锅吧，这个具体的牌子我就不说了，因为呢我反正没有拿它1分钱，我就不想帮它做广告。是这样啊，我买的这个锅是不锈钢的，做工非常的好，花了120块钱。然后我试过之后呢，我感到非常的惊喜。因为我在德国也买过那个不粘锅，我不知道是德国自产的还是从中国进口的，反正呢我对德国那个锅当时买的话很不满意。而这个锅同样是不锈钢的，但是它的做工要比我在德国买那个锅那高出，我觉得高出数倍。从它的质感，
还有从它使用体验来说，真的非常的好。所以像这种东西啊，我觉得从这个侧面说明啊，中国制造，我觉得啊，如果你只要能付出那个价格，就能够得到那个质量。因为在国外啊，特别是在那个老外他们那个平时跟我的交谈当中，还有在看到德国他们的媒体，还有下面的读者评论当中，老是说中国制造的质量怎么样差，我觉得是不公平的啊。因为老外经常这样啊，他想花最少的钱，然后呢要最高的质量。比如说我们知道 Made in Germany 德国制造，过去啊肯定是口碑非常好的啊。这我不否认，但是很多德国人或是很多老外，他觉得哈，你看我在德国买一个德国制造的，我花50欧元，对不对？然后呢，他认为啊，我花5欧元，中国制造的，他也想要德国的质量，哪有可能，对不对？所以说一分钱一分货，我一直觉得哈，在中国，只要你能够出那个价钱，一般来说。真的能够得到那个质量，像这个锅我就觉得很值得，120块钱，相当于17欧元左右吧，16、17欧元左右。但是如果在德国，16、17欧元绝对买不到这个质量。我觉得在德国要花大概5、60欧元，也就是说在德国要花3到4倍的价格，应该可以买到这个质量。可是目前为止我没找到。大概是2年前，我在德国也买过一个这样类似的一个炒锅，因为我在德国做那个中餐的时候呢，喜欢用那种大一点的锅，然后呢高一点，因为在德国买的一般呢是平底锅，就那么高，炒菜的时候非常不方便。我对比了之后，我想我下次回到德国的时候，我就肯定会带一个中国的这个某个品牌的锅到德国去。说到这里，我又想起来了啊。特别是前2、3年，就是疫情之前，很多人呢代购，就是德国那种什么锅啊，就是餐具啊，从德国呢买回中国去，大家知道吧？在德国，一个是代购这样一个锅，可能要几百元、上千元人民币，而在国内呢，我就花了120块钱买到一个质量呢，甚至比德国的所谓德国制造那种锅还要好。所以我真的啊，我下次肯定我带一口这样的锅到德国去，就是跟那个代购那些人呢刚刚相反。说到这里啊，我就不明白啊，为什么我们国内有些人，当然这些人不差钱，对吧？肯定觉得德国的东西肯定要比中国好，这我觉得无可厚非啊，钱是你赚来的啊，对不对？可是另一方面，我觉得哈，我们不能够不分青红皂白的呢，相信。凡是德国的要比中国好，这种观念，我觉得已经太落伍了。我就是个最好的例子啊，因为我住在德国，我在德国呢也使用德国的餐具，然后呢我回中国，我就是要买中国的餐具，这样一对比，我就觉得这个差别实在太大了。从中国制造这质量来说，我目前为止啊，最让我吃惊的是这口锅的质量，真的，我真的没想到我们中国能够造这么好的锅了啊，而且。真的120块钱，当然对于普通的农民来说可能觉得有点小贵，但是我觉得对普通的工薪阶层120块钱真的不贵，对不对？对于很多人来说就是半天，最多是1天的工资，对不对？甚至呢1/3、1/4的工资就可以买到这样一口锅。在德国一口好真的很好的锅，这个质量的锅，我觉得至少要60到100欧元左右。因为我以前因为有的人叫我代购这个锅，我就去看了对比质量。一般来说，在德国啊，像他们要求我代购那种锅，在德国就大概要差不多100欧元了。平时我自己是不舍得用的啊，100欧元我觉得太贵了。那种刀啊、锅啊，虽然我能买得起，但是呢，我真的不舍得，因为我觉得性价比不高。在德国其实有很多选择，有的没有那么出名的品牌，或者是根本就不是品牌的，有的比如说一把刀，那个双立人的可能要50欧元左右，但是普通的刀可能就是10欧元、10几欧元。好，说的呢中国制造，这次回来呢，我还有另外的几个例子，比如说刚才说到了，我们这里南方啊很潮湿，非常的冷，冬天对不对？没有那个取暖的东西，根本就无法在屋里面待，太冷了。我就买了一个
也是一个品牌的那个电暖器。哎呦，从设计还有从它的那个功能来说，让我大吃一惊。那个设计真的非常的现代化，然后呢，价格我是觉得还可以接受，好像是我花了250块钱。它是有那个电子显示那个显示屏幕的，然后还有遥控，还有触摸屏，家用电器方面那种功能它都有。在德国，至少我没有见到，因为在德国我们一般都是用那个已经安装好那种暖气，不是那个移动的电暖气。当然，有的人也喜欢用，所以我平时呢很少去看这种移动的这种电暖器。以前我买过，就是吹风的。非常老式的，有点像风扇那种，就是1-20欧元，非常便宜。可是呢，那种是我认为啊是最丑的，没有任何的那个设计可言，就是便宜。没办法，在德国很多时候呢，你想多花一点钱买那个设计稍微好一点的，可是呢，它没有很多东西了，就是小家电这种东西啊，不管从设计啊、从功能啊，还有从那个性价比来说，中国这种小家电。真的是吊打德国那种家电啊！其实说来说去，我可以非常放心的告诉大家，在德国很多这种家电都是从中国进口的，因为德国自己不生产，它生产出来它成本太高了，它根本就没有竞争力。可以说吧，进口这种小家电关税不高，所以德国的商家一般来说他喜欢从中国进口，没办法，否则为什么？你看德国的读者老是说要跟中国呢脱钩啊，或是那个降低依赖性。可是我们看到去年2022年，德国从中国进口增长了37%，也就是超过1/3啊，这成长率是相当的厉害了啊！为什么？因为德国人喜欢买中国货啊，中国货的性价比高啊，这里就体现了出来，对不对？你口上喊，但是身体呢非常诚实。我们回到今天我说的那个中国制造这种小家电，这种确实好。我买回来之后呢，我试过了，它是大概是1.2米长，然后呢，那个加热特别快，就是一插上电，一打开1-2秒钟，那个热量就出来了。我认为要比那个我这里南方这冬天用的冷暖空调制热那个效率啊要高得多。我就想到了啊，我为什么要买一个冷暖空调呢？一个制冷的空调就可以了，因为那个制热啊，我认为啊，它的热效应太低了。而对这个电暖器也特别满意，因为从设计刚才说了，设计真的太现代化了，在德国真的我没有看见。好了，这是第二个中国制造的例子，我特别满意啊，国货，因为太大了，其实我都想带一个去德国去呢，带不了啊。第三个例子，因为那个做视频的需要。所以呢，我需要那种比较好的拾音比较好的麦克风。我现在这个是那个有线的，大家虽然看不见，但是我是告诉大家，就像那个电视里面一样，很多它是有电的，是通过你的衣服，然后呢，在这里把这个麦克风出来，所以你看不见有线，其实呢是有线的一个麦克。这个其实它的质量也挺好的，我可以给大家看看，它是充电的。充电我不知道它那个续航有多久，估计呢有10几个小时吧。反正呢，好像这个电用不完似的。我觉得这个就非常不错，它那个降噪也不错，然后呢，我觉得它的录音效果也非常不错。这是我在网上买的啊，应该是2年前在德国的亚马逊上面买的，好像花了20欧元左右吧，我也非常满意。同样花20欧元。我买过两款不同的那个无线的领带夹那个形式的，我现在还没有正式使用，但是我已经试过了。这个是1拖1的啊，那种1拖2，1拖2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你说话的时候呢，你可以采访某个人，你有一个麦克，另外那个被采访的对象也有一个，然后呢，同时可以录下来。像这种呢，我觉得特别的方便，我买了啊，让我感到非常的惊喜。这次我就是前几天买的，让我更惊喜。为什么呢？它的那个录音效果非常的好，我对这个有线的目前为止很满意，所以我一直没有买那个罗德。虽然有人推荐了，我一直没有买。这次呢，我想试试。商家说可以续航9到10个小时，我想9到10个小时可以1天直播都够了。
而且这次我买了一个呢，它是有点像大家知道吧，就是无线的那个耳机，它应该原理跟无线耳机一样，它可以2个那个麦克风，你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你可以放进去，然后呢马上可以充电的啊，充满了之后又可以拿出来继续使用。所以呢，我觉得哈，像这个从设计来说，还有我试过之后呢，它的那个拾音效果真的非常的好。我这里呢也不想说是哪个品牌，反正呢我非常非常的满意。这是第2点，而且它的设计呢也非常现代化，可以这样说吧。我在德国没有看见，因为像这种小家电在德国，我觉得可能是他们不屑这么做。另外一个可能是德国本身它那个市场非常小。好，说到这个市场，中国这个市场14亿人呢，是个非常大的市场，所以这个商家他生产出一个好的产品，然后呢可以大量的卖，大规模生产，所以呢可以把那个成本降低，规模效应，对不对？所以中国产品啊 ，Made in China， 它为什么可以做到它的价格那么低？有的时候我都觉得不可思议，还能赚钱吗？但是我觉得商家厂家肯定想赚钱，对不对？大家不是活雷锋嘛？你开工厂不是扶贫啊，对不对？肯定想赚钱啊。所以他虽然卖的那个价格，我们认为已经那么低了，我觉得他们肯定不赚钱。可是既然他卖，而是长期的卖，不是某一天促销啊，长期的卖那个价格，他是肯定有钱赚的。商家在商言商，对不对？肯定能够赚钱。那么我就觉得。肯定就是因为中国这个人口的优势啊，市场这个那么大的市场在这里啊，所以经过规模生产之后，可以大规模的降低这个成本，就是单个的成本啊。所以我们中国人啊，在我们国内真的享受了那个人口多、市场大的红利，在德国或者是在那个比如说加勒比海那些人口几万、几十万的国家，真的享受不到这样的福利。所以在这里啊，我想说啊，我们中国人有的时候应该是不要身在福中不知福。我是有过对比，我才能够说这样的话。好在现在呢有网购了，假如没有网购，像这个产品，比如说刚才我说这个锅，在德国可能要花好几倍的价格，或者说电暖器也要花好几倍的价格。还有呢，另外那个麦克风，也许呢要花几倍、7、8倍、10倍的价格也不一定呢。从它的设计，从它的功能，我现在还不知道它能够用多少年，我估计呢用几年没有问题。比如说这个麦克风，我现在已经用了2年多了，目前还好好的，所以呢我非常满意。第4个例子我要说的中国制造的，它的性价比实在太高了，我觉得高到不可思议。我最近买了一个蓝牙的那个无线耳机，真的让我非常的吃惊。好像我花了应该是21块钱左右，肯定不超过23块钱，这是肯定的，也就是不超过3欧元。我买了这样一个无线蓝牙耳机，当时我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我觉得哎呀，反正20多块钱，拿到之后呀，我一打开，我就感到特别的惊喜。话说啊，如果折合成欧元，就是2、3欧元。它的设计很小巧。很先进，还有那个电子那个数位显示那个功能，打开来看质量也非常的好，因为就是人民币20多块钱啊，欧元就是3欧元啊，真的不可思议啊。然后我听了一下，从那个音色啊，低音高音来说，也让我大吃一惊。我真的没有想到，3欧元的东西它的质量有那么好，简直让我特别的意外。当时啊，我在德国的时候，看到某个德国那个家电超市打折，15.99欧元，或者是19.99欧元，我就觉得特别那个便宜了，10几欧元就买到那么，也算在国际上一个响当当的牌子了吧。相信呢，它的质量也不错，但是我没买，因为我觉得我还是有点持保留态度。我觉得10几欧元的东西，它的那个质量能够好吗？不是说国际上的品牌，比如说某个美国的品牌，是德国那种品牌，音乐方面的啊，比如说耳机方面的，肯定要买那个德国的，要买那个美国的，对不对？像那种啊，我的德国伴侣就买了一套，花了大概150欧元，
人民币1000多，我没有听多久，但是我觉得也就那样了，就是150欧元的那价格嘛，也就150欧元的质量吧。对比我这个21块钱的，我觉得好像，因为我不是搞音乐的人啊，我听不出它有那么大的区别，至少呢，我听不出有几十倍的区别。那个音色肯定没有几十倍，也许有1、2倍，可能你说得过去。也就是说，性价比啊，中国这个无名的一个牌子，可能在中国是一个新的牌子，我不知道啊。3欧元能买到那么好的，让我非常的惊喜。我真的觉得啊，为什么能够做的那么便宜呢？人民币，而且是包邮啊，人民币20多块钱还能赚钱吗？这点呢，我现在感到怀疑了啊。还有前2天吧，我家里的人吧，他买了一个手机壳，他说啊，连那个邮费才1块多钱。我的天哪，1块多钱一个手机壳，这个真的能赚钱吗？我感到怀疑啊，也许呢，真的赚不了什么钱。当然，我不知道现在那个中国邮政它的那个最低邮费是多少，不过1块多钱、2块钱都不到。如果算上那个人工成本，真的能赚钱吗？也许他是想处理他的库存，也不一定。好，这是第4个、第5个我想举的例子吧。所以啊，从这一些例子可以看出，我觉得在中国真的花很少的钱可以享受到很好的那个质量，这点让我感到非常的惊喜。这就是呢，说来说去，还是一个是中国制造，它这些年确实它的质量有个质的提高。还有一个例子，也是呢这种小家电或者是电子方面的产品吧。我这次呢买了一个，相当于那种 USB 那个线数据线，1拖3的，就是那个 USB 的接口，然后呢后面呢有3个不同的插口，2个是安卓的，一个是 Type C 的那个接口，另外一个呢是普通的 USB 的那种，以前老式呢插那个手机的那个接口，1拖3。开始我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好像我花了7.99人民币包邮，商家说啊是快充的，我真的是将信将疑，因为呢，我不得不说啊，在某宝啊，在某拼上面呢，有不少的黑心的商家，说得天花乱坠，可是呢，你收到的时候非常的失望，对不对？而这次呢，我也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然后我就买了7.99。我拿到手之后，我一打开，感到特别的惊喜。然后呢，我插上一试，因为他说是66瓦的快充，我正好呢有个充电头也是66瓦的，我插上我的手机也是66瓦快充的。一插上之后呢，它真的显示66瓦快充，所以呢，这个商家他没有骗人。然后我看了一下它的质量啊，超好超好。甚至呢，好过我的预期了很多倍。我在德国购买也是我们中国的那个手机，它配的那个数据线也没有我买的这个杂牌的好，没有牌子的啊。所以呢，我到时候我要买几根带过德国去，我送给我的朋友，因为它是1拖3，对不对？同时呢，给3个手机充电，或者说给3个不同的手机充电，这样我觉得特别的方便。另外一个，因为它的质量实在太好了，真的太好了，折合成欧元就是1欧元，在德国你绝对买不到这样的那个1欧元，绝对买不到，而且你花可能要5欧元、10欧元，也不可能买到这个质量，因为在德国，首先它的邮费非常的贵，另外一个呢，在德国其实那些商家，我自己做过这样网上，我知道都是从中国进口的，因为全世界目前像这种电子方面的产品，我可以告诉大家。不是100%，也是95%，都是中国制造的。所以在德国，即使你买到这种的产品呢，都是通过德国的进口商或是中国的卖家在德国卖。我花的价格好几倍，甚至呢10几倍。哎呀，说了那么多，好像我在帮中国制造打广告一样。其实呢，不是。我觉得确实是啊，因为我在德国有对比啊。不仅是德国了啊，比如说我去这次去多美尼加呀，去古巴呀，去非洲啊，我去了当地的市场看，其实那些什么手机的配件啊、外围产品啊，
全部是中国制造 ，Made in China。因为我翻了一下他们的产品啊，还有他们那个纸盒啊，上面全部印的都是 Made in China。可以看出啊，中国的产品确实啊，可以说是占领了全世界。明天我讲另外一个话题，说到中国制造，说到呢西方国家与中国脱钩，说到可能会说中国会面临什么困境。今天呢，我们先到这里打住。朋友们啊，今天我真的告诫大家，你们应该身在福中要知福啊！我特别羡慕你们，真的，很多时候你们花很少的钱，能够享受很好的东西，性价比实在太高了。还有另外一个呢，今天我就不说了，就是中国有些人工服务方面呢很便宜，这点我觉得是好的，也并不是好的。不好的地方就是说明了很多人你用很少的钱享受很好的那个人工的服务，说明呢另外那些人呢提供服务的人他们的收入很低，这点呢我觉得是不公平的。不过这不是我今天要说的这个话题，可能另外我开一个话题吧。那么今天我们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见。太冷了，我的手都冻僵了。